眉山市彭山区一女子患上罕见怪病，10年来每天咳嗽不止，身高也从1.5米变成1.4米。女子为何会患上怪病？是外界环境还是家族遗传导致的呢？这个怪病能否治好呢？这位女子姓白，已经40多岁了，大学毕业后就孤身来到成都打拼，从事销售这个行业。因为能说会道，情商在线，所以深受顾客们的喜爱，每个月都顺利拿下销冠，成为公司的一把手。更是凭借自己的努力，在成都买了属于自己的房子。他心中一直记挂着远在农村的父母，他计划几年后将父母接到身边照顾，一家人团聚在一起。但上天总是喜欢和人开玩笑，在他前途无量，对未来充满了憧憬的时候，他的身体却出现了毛病。一天早上起床，他感觉浑身虚弱，喉咙发痒，止不住的想要咳嗽。起初以为是感冒的症状，也就没有放在心上，随便吃了一点感冒药就继续上班了。但令人疑惑的是，他连续吃了好几天的药，但都没有一点好转的迹象，反而越来越严重，并且咳嗽的时间很有规律。每天上午10点左右开始咳嗽，几个小时之后，到了下午和晚上就没有咳嗽的迹象，但感冒发烧的症状一直反反复复。这样的状态直接影响到了他的正常上班，公司里的同事对他的态度也发生了大转变。有关心他的同事，也有同事担心他患上的是传染病，都建议他赶紧去医院检查身体。公司老板但担心他的状态，也担心其他同事受到影响，所以专门给他批假，让他去医院看病。白大姐是个女强人，虽然不想离开自己的工作岗位，但是她也深知这样的状态只会给公司造成麻烦，所以就请假去医院看病了。去医院做了一个全面检查，医生告知他患上了一种名为弥漫性泛系支气管炎的疾病。患上这类疾病会出现多痰剧烈咳嗽，同时还可能伴随鼻窦炎等的症状。这种疾病患病率很低，大多都发生在中国、日本等东亚地区，欧美人群则非常的少见，是一种十分罕见的疾病，100个人里面可能都找不出一个。这个消息犹如晴天霹雳一般打在白大姐的头上，她恳求医生治好她的怪病。医生虽然没有什么把握，但还是尽自己最大的努力。白大姐每天都在吃药、输液、做检查，但天不顺人意，在医院治疗了1个多月，白大姐的咳嗽和发烧的症状没有一点好转，甚至变得更加严重，脸上和脖子上还出现了白癜风的症状，身体也变得更加虚弱了，走几步路就喘得不行。因为每天不停的咳嗽，白大姐的胸口也出现了疼痛的迹象。见此，医生也只能无奈表示自己无能为力，无法帮助白大姐康复。白大姐也知道自己患上的怪病很严重，很有可能这辈子都无法治好，但是她并不想放弃，所以继续去其他医院找其他医生看病。10年的时间，看了成百上千的医生，花了50多万，但依然没有医生能够治疗这个怪病。自他患上怪病之后，父母就一直陪伴在他的身边，看医生没效果，他们还带着白大姐去看了民间大夫，喝了很多偏方，甚至连神婆都去看过，但依然没有任何效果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白大姐被这个怪病折磨得不成人样，也越来越抑郁。她不想拖累自己的父母，也曾想过用自杀的方式了解自己的生命，但每次有这个想法的时候，都被她的父母劝了下来。同时她内心也有一点害怕，心中有个声音告诉她，死都不怕，为什么会怕活着呢？于是他就再也没有轻生的想法了。10年求医无果的故事被周围的人发布到了网上，有新闻媒体注意到了他们，了解了他们的情况之后，为白大姐找了医学方面有名的专家。有了专家们的帮助，白大姐的怪病是否有治愈的希望呢？白大姐正值事业上升期，却莫名患上了罕见怪病，数十次求医都没有好转的迹象，甚至有医生让白大姐珍惜剩下的时光。好在媒体记者给白大姐联系了医学界的专家，有了专家们的帮助，白大姐的罕见疾病或许能够痊愈，患病的原因或许也能够被找出。自从患上了怪病，白大姐的人生像是被人按下了关机键，自己最喜爱的工作丢掉了，她原本还有一个非常恩爱的男友，但生病之后，这个男友就和她提了分手，两人再也没有来往。媒体记者在了解到她的故事之后，便主动联系了白大姐，并帮她联系了的国内权威的医院。院里的医生在了解之后，也表示会全力以赴。白大姐在到达医院之后，医生就给她做了全面检查，和第一个医生一样，发现白大姐患上了罕见的泛系支气管炎。起初她也以为这是导致白大姐咳嗽的原因，但经过一段时间的观察和治疗，她发现事情没有那么简单，白大姐身上可能还有其他罕见的疾病。在回顾体检报告的时候，医生发现白大姐有很严重的贫血症状，大多数贫血患者只是比正常值低了4克左右，而白大姐的贫血症状比这还严重。经过进一步的检查，
专家认为，白大姐患上了纯红细胞再生障碍性贫血，属于血液疾病的一种，十分的罕见。另外，白大姐的父亲和姑姑在多年前也被检查出患有血液疾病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医生在给白大姐检查的时候，发现她还患上了鸟孢类分支杆菌，也是一种十分罕见的疾病。3种罕见疾病发生在同一个人身上的概率是非常低的，治疗的难度也是非常大的。而且从检查到现在，专家们还没有找到导致白大姐患病咳嗽的病因，到底是先天导致还是后天导致的，暂时都还无法确定。为了搞清楚病因，专家们提取了白大姐和她家人的血液样本，检测是否存在遗传性疾病。在等待检测结果的时间，专家们来到了白大姐的老家，看她长时间活动的环境里是否有导致其患病的物品存在。通常情况下，植物和动物的毛絮是导致人类患病的主要原因。经过一番检查之后，这个原因被排除了。白大姐家里没有养宠物和牲口，家里的植物也不会掉落细绒毛，并且周围的环境也非常干燥，滋生细菌的可能性也比较低。在和白大姐母亲交谈的过程中，医生了解到白大姐居住在成都的时候，她的邻居在家中养殖了鸽子。白大姐每次从老家回成都之后，就会发烧和咳嗽，休养了很久才缓和过来。鸽子会是白大姐患病的原因吗？正常情况下，鸽子的羽毛和粪便对人体是没有任何影响的，但会导致抵抗力低下的人患上呼吸道疾病。所以白大姐的呼吸道炎症和邻居养的鸽子有很大关系，但这并不会导致白大姐患上3种罕见疾病。等待了许久，白大姐和家人的血液检验结果出来了。令人失望的是，白大姐身上的怪病并不是亲人遗传的，又一条线索断了。专家们也十分的头疼了。几位专家聚集在医院的办公室里讨论和研究，希望能找到一个突破口。在研究无果之后，专家们又通过网络联系了全国权威医学专家，大家发表自己的观点。经过不断的猜测和推翻，专家们将目光放在了白大姐7年前患上的胸腺肿瘤上。这会是导致白大姐患上怪病的罪魁祸首吗？专家们又能否制定出合理的治疗方案，帮助白大姐痊愈呢？白大姐又能否回归正常人的生活呢？白大姐患上3种罕见疾病，经过检查，并非环境，也并非亲人遗传导致。除了这些，又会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会不会和白大姐7年前患上的胸腺肿瘤有关吗？她的怪病能否被治好呢？经过数十位医学专家的讨论，他们认为白大姐7年前患上的胸腺肿瘤很有可能就是导致其患上罕见怪病的原因。胸腺是我们人体一个非常重要的组织，若是发生问题，会对人体的免疫系统造成非常大的影响。另外，小型胸腺瘤并不会有什么症状，所以很多时候都被患者和医生们忽略了。检查到这里，白大姐患上罕见怪病的原因其实就已经出来了，就是一个小小的胸腺瘤导致。患上胸腺瘤之后，她的免疫力变得越来越差，加上生活的环境有非常多的有害细菌，起初的症状比较轻微，就是感冒发烧，但日积月累之后，这些病症就会越来越严重，于是就患上了3种罕见的疾病。白大姐在得知之后，内心也非常的后悔，为何当初发现的时候没有早早做切除手术呢？其实白大姐在患上胸腺瘤之后，也有想过做肿瘤切除手术，但是因为体质太差，担心会造成其他负面的影响。另外，白大姐当时将所有的心思都放在了自己的事业上，自我感觉胸腺肿瘤对身体和生活都没有影响，所以就打算等身体养好，有空闲时间之后再做切除手术。找到了病因，医院的专家们也能够针对性的为白大姐治疗，接下来的治疗就顺利了很多，咳嗽的频率明显减少了，身体也比之前健康了，各种营养跟上之后，白大姐的体重有明显上升，从70多变成了80多，各项血液的指标也在慢慢的恢复，头发也慢慢长了出来。身体恢复之后，医生便为她做了肿瘤切除手术。肿瘤切除之后，压在白大姐心上的那块大石头终于被拿开了，原本满脸愁容的白大姐脸上也浮现了笑容。在家人和社会各位爱心人士的鼓励和安慰下，白大姐比之前更加的乐观和开朗了。她迫不及待想要去从事自己热爱的工作，工作的空余则陪伴在家人的身边。记者看到如此的白大姐，心里也十分开心。世界上有很多人像白大姐一样患上了罕见疾病或者不治绝症，但能像白大姐一样幸运人还是很少的。2005年7月，国内著名的外科专家华义卫在自己老年的时候患上了胃癌晚期，想要与死神争夺一线生机，就只有进行全胃切除。但在第一次切除手术之后，华义卫的身体出生了很多并发症，比如腹腔炎、腹腔感染，还有排便困难等等的问题。无奈之下，只能做第2次手术，解决了已经出现的并发症，但身体又出现了其他感染病症，他对于生的希望越来越小。他不能下床，不能侧身，只能呆愣愣地望着白色的天花板。
最后带着自己的遗憾离开这个世界。他的一生治疗了成千上百人，但等自己患病的时候，他却没有办法挽救自己的生命。还有32岁的王悦，他从小就是家长口中别人家的孩子，学习成绩优秀，人美声甜，名牌大学毕业，还有自己心爱的男孩子。在自己最幸福的一段时光里，他却患上了中晚期胃癌，与癌症抗争3年之后，依然没有任何好转的迹象。家里的积蓄也被花得七七八八，就连婚房都被换成了钱，只为给他治病。但他的胃口变得越来越差，体重越来越轻，身体也变得越来越虚弱。他清楚自己剩下的时间不多，内心虽然很悲凉，但她还是选择乐观面对死亡。她和丈夫为自己举办了一场温馨的追悼会，她的家人和朋友都赶到了现场，每个人的眼里都闪烁着泪花，而王悦则努力展出笑颜，认认真真的大家告别。在追悼会结束后没多久，她也离开了这个美丽的世界。生命是强大的，也是脆弱的，癌症对于我们闻之色变，患上了癌症或许就只有死路一条，但医治癌症的技术是不会原地踏步的。相信在未来，这些绝症一定会得到有效的治疗，不带着遗憾离开。